看完上一集如何制图和排版的影片之后，大家有没有一点概念了呢？那么现在我就一个一个步骤来完成咯。首先我们要看制作顺序，看到最后这里说明，除了1、5的步骤之外，其他做法参考其他页数。这里说明这个作品有其他类似的款式，相同的做法它就不再重复标示。装好上下线，我们就来开始车缝咯。车接之前，我们要先做一些前置工作。在2个前片的前襟，也就是扣子的一整排，还有表领、表袖口贴上洋裁衬，立字的地方是要拷刻的。前后片的斜边、袖子、口袋，没有拷刻机用锯齿缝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就依照书上指示的范围贴上洋裁衬，这是前片的前襟，这是2个表袖口。这个是表领。烫的时候，请你要注意温度的控制，不要太烫。可以找一块薄薄的布铺在上面，避免温度过高。先用点压的方式，不要一开始就滑动熨斗，避免布衬移动位置。点压完了之后，我们再来滑动熨斗把它烫牢，然后翻到正面，用中低温再烫平整。制作口袋，将袋口往内折2次，做3折边，然后用熨斗压烫平整，再翻到正面，车一条装饰线，然后我们在口袋接近下方的 U 字形范围做2条梳缝线，再将这2条梳缝线轻轻的抽拉，让口袋两边弧形的布向内缩。一边整理，同时用熨斗烫压出口袋的弧形边。将口袋放在书上指示的位置，或是你自己觉得适当的位置，用珠针固定，车缝 U 字形。这里的口袋完成了。那下一个步骤，我们要来接缝剪接布。这是后片的正面，我们依照书上的指示做折尖，然后将它梳缝起来。接下来我们要将后片和剪接布做接缝，这一片是里剪接布的背面，那这一片是表剪接布的正面，它们是背面相对的。然后将表剪接布往下翻，让它和后片形成正正相对，里剪接布往内翻，这样子是表里剪接布夹车后片，然后在这里车缝起来。接着将表里剪接布往上翻回正面，烫整对齐，在这里车缝一道装饰线。这是车接后的完整后片。现在我们避开里剪接布，只留下表剪接布。我们要将表剪接布和前片做肩线的车缝。接车的时候，请注意左右不要接错片了。翻到里面，把缝份全部倒向前片，将里剪接布翻到正面，压平整，四周对齐。用熨斗在里剪接布上烫出反白的折线。然后我们就可以依照这条线向内折烫出缝份。接着将刚刚肩线的缝份烫回来，
然后将离剪接部的缝份压盖住肩线的缝份，在这边车一条 0.2 的装饰线。这是我自己使用的其中一个方式，你也可以用书上或自己的方式制作。接下来是车缝斜边线，将前后片斜边正相对，用珠针固定，车到指缝点，将缝份摊开烫平。接着下一个步骤，车缝前襟，将前襟向内折2次 3.4 公分，从正面或背面车 0.2 公分的装饰线。车缝下摆线，我们将下摆线向内折2次1公分，用珠针固定，沿着边边车 0.2 的装饰线。接下来要制作领子，并且把它接缝在衣片上面。这是表领和里领，下面这个有烫衬，它是表领；上面是没有烫衬的，它是里领。将里领的下端，就是比较长的这一边，向内折烫1公分缝份，然后将表里领用珠针固定，照着我指示的方向车一个大 M 字形，头尾都要记得回针。翻过这一面看仔细，它的车缝线是这样子的，这里的缝份是1公分，然后我们再将1公分的缝份减去 0.5， 减少缝份的布。在翻到正面之前，我们可以将缝份烫开，这样子翻到正面会比较好整理。这是翻到正面整烫好的样子。现在我们要将领子接缝到衣片上面，衣片的正面朝外，将它打开来，和表领正相对，然后用珠针别起来。这里要别比较多的珠针，在车缝之前，我们才可以确认衣片上领围的长度和领子的长度，它们两个是互相吻合的。车缝好之后，我们将缝份往上烫压，然后再将已经折好缝份的里领向下盖住，头尾两边前襟的缝份也将它们塞进去表里领的中间，用珠针别好，在领子的下端车上一道 0.2 公分的装饰线，然后在领子的四周也补上 0.2 公分装饰线。接下来要做袖口开叉，这里蛮具挑战性，但同时也很有成就感，大家要仔细看哦。上面是开叉部，下面是持出部。开叉部的部分，建议大家要画上完成线，也就是我们要折烫的线。因为我们折烫的对称，这个剑山它就会很漂亮，在我们的袖口上相对也会很漂亮。这个是持出部，将两边折向中心线，然后再对折，形成一个长条状。接着拿出袖片，分清楚左右边。这个开叉偏左是右袖，这个开叉偏右，它是左袖，它们都是袖子的正面。先做右袖，将开叉线剪开。下面用小块布来做示范。剪开之后，将上面的三角片往上折，或者烫一下也可以，
然后将持出部包住开叉的左边布片，下面对齐，上面会超出开叉处，超出的部分压住三角片，然后这里车 0.2 公分，将上下持出部车固定在一起。这是车好了的正面和反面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接着拿出右袖的开叉布，将两个缝缝边对齐，袖口下方也要对齐。剑山的部分会超出，然后把它折向我们裁布的时候做的记号线，用珠针固定别上。接着在开叉布最尖端往下 2.5 公分做一个记号，然后从记号往下的两边车 0.2 公分装饰线，用珠针将另一边的开叉布平整固定，然后按照这样子的车缝轨迹，将上下片车起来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后面也相当漂亮平整。我们再看一次。接着来做袖口折肩线，将两个记号线对齐折在一块，然后梳缝 0.5 公分。好了之后，将袖子正相对，袖下线对齐，用珠针别起来，车缝1公分。接着先来做袖口部，先取一组袖口部，一个表袖口部，一个里袖口部。先将里袖口部向内折烫1公分缝缝，然后将表里袖口部正相对，车一个 U 字形，头尾回针，指点是在里袖口部的折压处。将缝缝剪掉 0.5 公分，翻到正面，然后整烫。将袖子和表袖口部正相对，避开里袖口部，车缝1圈。和领子的做法很像，将缝缝往上烫，然后将里袖口部的缝缝往下压盖住，别上珠针，车缝1圈。然后在刚刚的车线上 0.7 公分，再车一条装饰线，连同其他猫字形的地方也要车上装饰线。这样子袖口就完成咯。第9个步骤，来把袖子接上吧。将衣片拿过来，先分清楚左边、右边，袖子不要接错咯。像这里有一条线的记号，这个是前袖。如果你装到另外一边去，显然就是不对了。2条线是后袖的记号，那这一边就是没有问题。分清楚之后，我先来装左边的袖子。我先将衣片翻到反面，然后袖子呈正面，让袖子和衣片是正相对，将袖子装进去。我们裁布的时候做的袖山记号，
前袖记号以及后袖记号，都将它们对齐，用珠针别起来，车缝一圈。车完直线，再用锯齿缝或考克做缝份的收边。最后还有2片菱形的立布，依照书上指示，将它正正相对，车缝2边，留一个反口。再从反口翻到正面，用熨斗烫整，将它放在衣服斜边的开叉处，车缝固定。这是书上的做法，我自己想要在开叉处车一道不同颜色的线来加强，防止开叉处脱线裂开。剩下最后开扣眼的步骤，然后你很快就能穿上它出门咯。每一台机器开扣眼的操作方式都有点差异。如果你的机器跟我一样，那以下的影片非常详细，您可以收藏起来。准备好这些工具，将花样调到开扣眼的模式，针指转到0至1中间，越接近0，车线越密集，张力调到 2.5 至 5.5 之间，这里维持一贯的4。不要急着在作品上直接开扣眼，先测试一下扣眼要开多大。放进扣子，不要压到刚好，稍微松一点。放进压角，将线穿到压角下面，拿一块不要的布测试。放下压角，放下拉杆，这里一定要记得推一下，而且每开完一个扣眼，要开下一个扣眼的时候，就要再推一下。一切就绪，就可以开始车缝。布会自己前进、后退、原地车缝。当它回到原点，让它再车个5、6针，就可以停止，将布拉出来。用拆线刀将扣眼划开，小心不要划过头。可以先画一个小洞，再用剪刀慢慢剪开。测试之后，这个扣眼太小了，将它调大一点，再测试一次。千万记得要再推一下，这一次就没有问题了，完美。然后就用刚刚设定的扣眼大小，直接在作品上开扣眼咯。在实际的作品上开扣眼，我们不要将线头全部剪掉，我们要留一小段，再将线头塞进去扣眼里面，在背面把线头打结，防止它脱纱。开完扣眼，将扣子一颗一颗缝上吧，然后你就可以穿着它出去玩咯。看完全部的影片，你有没有觉得好像也没这么难，开始心动起来了呢？那么赶快动起手来吧！谢谢收看，我们下一次见。